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北京视频。那这个洗衣服在家里真的是再正常不过了。用洗衣机洗衣服，洗完衣服之后，咱们这个洗衣机的盖子要不要把它给盖上呢？这是一个非常值得争议的话题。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。很多人都说呢，我一定要把它盖上，不然呀，来来回回的真的是太占地方了，而且呢，外面的灰尘会进入到里面。有一些人呢就说，我把这个衣服洗完拿出来之后呢，一定要把这个盖子打开，让它晾一晾。其实我觉得这个盖子是必须要进行打开的。怎么来说呢？因为我们一般洗衣机都是放在室内的，它没有多少的一个灰尘所以呢，我们这个衣服3天2天就要洗一次，所以呢，它没有太多的灰尘可说。那么，但是如果咱们把那个盖子盖上，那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呢？一般情况下，我们这个洗衣机不管是全自动的还是半自动的洗衣机，那在这个烘干水分的时候呢，它里面都是有一些水分残留的，而且以后天气越来越热，水分里面呢肯定也有一些细菌。如果咱们把这个盖子盖上之后，里面的温度就会比较高一些，那么细菌呢就会在这种比较高温的一个状态下快速的繁殖。那么我们这个衣服再怎么洗都是非常脏的，而且呢还会有很多的螨虫等等一些情况。这就是为什么咱们这个衣服洗完之后上面会有一股味道，或者是我们这个衣服洗完了以后呢，感觉还是脏脏的，又或者说洗完之后呢，穿上会有过敏的情况。其实这些原因都是归咎于我们洗完衣服这个洗衣机没有晾干，因为这个洗衣机里面的水分没有及时的晾干，导致细菌繁殖。除此以外呢，如果里面的水分一直在里面，盖上盖子一直在里面，也会让我们这个洗衣机内部的一些零件慢慢的吸收这种蒸发的水分，导致这个零件老化，所以呢就会大大缩短洗衣机的一个寿命。因此来说呢，不管从任何原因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衣服洗完之后呢，洗衣机的门或者是洗衣机的这个盖子给它打开晾一晾，或者说我们更保险起见，用一个比较干的抹布毛巾把里面的水全部擦一遍之后呢，打开盖子让它晾上1天之后再把它关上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还想了解更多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